好，接下来我们改变玩法了，不是猜歌了，是接歌词。接歌词的，先再见了。我每一句后面都嗯，不是了，再恢复。准备，请听歌。 用心跳送你心酸离歌，帅一下，完事了，准备吧。我又押题押对了，我跟你说，我就知道他这句该停了，就剩一句了，还不停啊？<笑>到底对不对？用心跳送你心酸离歌，肯定对。花花能嘚瑟成这样，你觉得那这题还有跑？ 应该是对的。回答正确。我刚说完回答正确，吉娜手已经妥妥的摆在那儿等着了。惩罚。啊！你手摆在那儿有什么用？啊！啊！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 快拿下来，别窒息了，潘叔。干嘛整了个这个？我是有备而来。没说完温柔，只剩离歌。看大谁游得快啊！也是因为这期没有包袱吗？没啥包袱，现在啥招都使。给大家游个泳吧。来啊，下一首歌。 请听歌。林俊杰的吧？会吗？林俊杰。咋的了？你唱咬牙切齿的，你会不会呢？鹏哥抢到了。嗯。够呛。 花花不会，花花不会，什么？哎，对，我看你很嗨啊，小彤。花花不会，我是嗨，但是我不会词儿啊。不，我发现你好几次了，小彤啊。主要不是每次都是你会的，好像人家都唱出来了。